现在我们站的位置就是宝成路夜市，用户环境是宝成路夜市啊。然后我今天一个人过来的，去给你们找一家很好喝的水店。这家老板的湖南辣菜很好吃，但是我最近上火就不买了。我们去寻找一下我们要介绍的一家水店。王老板，上次还说没人吃大了，你是不是又变大了？变大了，就是一个人。哎，我叫一个人。小哥，然后你一般都是好多，你一般都是好多钱？我一般都是多钱。前头就是这小姑娘，这就是王老板。可能你们沿着这条街来逛的时候，你是看不到王老板，王老板在后面。我大概一年前、两年前来的时候，他们家的店只有这么大，就到这里。现在已经又增加了这么多。而且老板没有店名呢，还在搞一个，这是往糟了。我应该起。反正你每天都在。啊，每天都在。做个面粉吧。好，可以。兄弟，帮我做个面粉呢。什么都加的，对，很划算的，10块钱非常划算。你扫那上面都可以。你是看那边的啊？哪边？都是扫那边。我说你打的是这边的，是王雅思说的那一个，你要看看他。好。那我的是20块钱的。对，你的20。芒果汁进去的吗？然后蓝香。装不然被。然后还有牛奶的现装。哦，好，谢谢，我就站一下。好评。这个10块真的很划算，性价比很高。这个10块一份真的很划算。嗯，你妈妈做的好好吃。对，做的好好吃，你爸爸妈妈一起做的。嗯。哦，你晚一点吃一点米粉。你也会吃一碗吗？小姑娘真的好可爱，拍拍她。哎呀，看到她就想到我们家美食了，好想美食。有很多光谷和武昌的这个应该叫什么食客吧，来他们家喝芒果汁，给我打一杯吧。来冰粉。好的。泡两杯就是芒果。不，这可能是加冰的原因啊，我觉得芒果汁比西瓜汁要好喝一些。好的，可以。如果硬要看他们家的招牌，应该就是这个冰粉粉丝源了，就叫做冰粉粉吧。我们在后面猥琐了很久，这是他们家的正品。这10块一盒对吧？对。这个是老板啊，这个男生是老板。大家来，他一般会在后面切东西。然后这边是老板娘，是他们的雇员，那是他们的女儿。然后来的话就记得老板的样子就 OK 了。他们的店就这个。这样的一份是10块，这样的一份是多少钱？从前现在过去再不来，红红落叶长埋尘土外，开始终结总是没变过。